大木，上次为父一时气愤，对你动用了家法。哎，你要早点把龙武任命你仙侠重任的事告诉为父，那我就不会生那么大的气了。嗯，你还记恨我吗？事情已经过去了，父帅何必再提呢？也是孩儿未向父帅道明真情，岂能当怪父帅？孩儿又怎能记恨在心呢？好，我儿舟车劳顿，路上辛苦了。好了，既然回来了，就好好调养几日。过几天我陪你去安平去看你的母亲。父帅，儿是朝廷臣子，肩负重任，身不由己啊！今日返回见到母亲之后，必须立刻返回仙霞关。如今清军重兵围困在仙霞关，那里不可无人。哎，你急什么？仙霞关不是还有蔡府吗？哎呀，仙霞关是闽北的屏障，此关的得失事关国家安危啊！孩儿怎能放得下心呢？再说那蔡府他怎么，蔡府行事有何不妥之处？暂时尚无，但是仙霞关绵延200多里，蔡府乍去，人生地疏，一时恐难对付呀。父帅，若是早日见到母亲之后，能够早些动身，赶回仙霞关。大木，并非为父强行留你，既然朝廷委你重任，那就不能有任何闪失。我这次叫你回来，一来是你母亲身体病重，二是为父有很多事情要当面向你嘱咐。现在天色已晚，你休息吧，明天再谈。父帅，去吧。孩儿告辞。母亲，母亲，母亲！大母，我的儿。母亲您，我儿为何这样看着母亲？大木，你为什么回来？是边关失守？是边关告捷？快告诉母亲！请母亲放心，只要有孩儿在，边关绝不会落入清军之手的。那你为何离开边关呢？我听说母亲患有重病，孩儿知道，母亲不到万不得已的时候，是不会写此信的。再说母亲多年难愈。等等，我儿的话，母亲是越听越听不懂了。你看，在儿媳的照看下，我不是越来越好吗？谁说我病了？这信又是怎么回事？母亲，难道这封信不是母亲写的？这分明是……天哪！大木，你真是枉为了明朝的将领。在这紧要关头，母亲我会给你写这样的信吗？仙霞关是福晋之屏障，你丢下仙霞关不管，回来看母亲，你置大明的江山于何地？你置当今皇上对你的厚望于何地？你把千万百姓的苦难又置于何地？万一仙霞关失守，那清军就将直入延平。大木，到那个时候，国破家亡，有母亲又有何用？母亲，母亲，儿只想忠孝两全，不料中了父帅的计呀！儿还是快回边关吧，去晚了就来不及了。母亲，孩儿不孝，孩儿不孝，不能照顾母亲了。母亲，多保重。
大木，我儿一路平安，一路平安。父帅，霍星爷，这么匆忙，打算上哪儿去呀？母亲的病既然已经好转，我当立刻返回仙霞关镇守边关，岂能在家闲坐？所以准备启程啊。仙霞关，我看你就不要去了。父帅何出此言呢？我是皇上亲封的仙霞都帅，岂有不回之理呀？哼哼，已经晚了。父帅，莫非仙霞关已出了变故？这个你就不要多问了，日后我会告诉你的。您忘了，我们曾答应过皇上，要打到南京，收复台湾，重建大明朝。明朝没落了。哎，从周武王到现在，已经是2700多年了。只有在大明朝的手上，才把中国的土地割让给西方洋夷。你说这样的朝廷，重于他有何用啊？父帅，你不会当着母亲和我的面去做叛臣吧？放肆！大木啊，父亲这不是投降。你看，这是大清朝皇帝任命我为闽粤总督的圣旨。大木啊，为父我自幼就在海上漂流，走遍了大半个地球啊。你说他荷兰算什么？不过是个弹丸小国。可是他凭着海运，占领了西班牙、葡萄牙和英国，还有我们中国的台湾。所以说，要想兴国，就必须兴海运，还要改朝换代。可是，父帅，你这一去便是落入虎口，你回不来了。留下也是等死。父帅，难道真的是你将仙霞关拱手送给了清军？你知不知道这是叛军之罪啊！放肆！此事非同小可，父帅要三思而后行啊！难道你真的要步洪承畴的后尘，遭万人的唾骂？好啊，好啊，你倒教训起我来了。你懂什么？我是堂堂大明朝的将军，岂能坐视国难而不顾？非但如此，我绝不允许他人做对不起朝廷和祖宗的丑事。我告诉你，在朝我是太师，在家我是你父亲。你要是胆敢离开家门一步，我就打断你的腿。父帅，孙儿，鱼不可离渊，虎不可离山。父帅，一旦投降的话，不但天下人耻笑，你失去了依托，任人摆布，你辛辛苦苦打下的江山，岂不毁于一旦呢？福京是我祖辈之地，你知不知道？你难道甘心让外邦人来践踏、来蹂躏它吗？到头来，难逃鸟尽弓藏、兔死狗烹的下场啊！大人，看在我们夫妻多年的份上，你就听听大木的话吧。大木啊，如今我们是天时已尽，地利难平，人心涣散。就凭你我父子去收拾这旧山河？笑话！我费尽心机、苦心经营的八闽大地就要亡了，你们懂吗？如今别无他求，只有保全自己了。哼！父帅，父帅要保全八闽，绝不可祈求他人。而如今只有一求，指望父帅让我即刻返回仙霞关，与清军决一死战。只要有孩儿在，仙霞关即在，民生既存。不行，除非你不认我这个父亲。父帅，父君，你就成全了大木这孩子精忠报国的一片爱心吧。
夫人，你就忍心看大木去送死吗？儿为国捐躯，我心甘情愿。你们一个一个的都疯了，啊！你们要干什么？你不要儿子，我还要呢。母亲，母亲，别怪孩儿不孝，孩儿对不住您呐。楼上的弟兄们，赶快把城门打开！你是什么人？我是蔡府，请把你们的张将军叫出来。啊，是蔡大人呐！张将爷，来人是蔡府。你看，在那儿呢，那。下官张进，敢问蔡大人，仙霞关到底出了什么事啊？一言难尽呐！清军狡诈呀！蔡某一时糊涂，把个仙霞关让清军给占了。大哥，怎么办？你去准备一下，以防万一。去。张将军，你要信不过下官，就让下官一个人进去。我有要事相告。把寨门打开，放蔡大人的人马进关。是。驾！火箭伺候。关信爷，永贵啊，即刻返回仙霞关。是，关信爷，郑大帅来探望您了。哦，
快快有请。是。小侄闻听叔父带兵北征，缘何又至京都？此事一言难尽呐。啊，蔡府这个老贼，他现在在哪儿？他已经去了仙霞关了。啊，果然如此。啊，他是现任北征大军监军，可他迟迟不发粮饷。我这次回来就是向你父亲催粮的。啊，大漠，张将军已经把事情全告诉我了。你母亲的病势不像你父亲说的那么严重。啊，他那封信主要是想把你从仙霞关给骗回来，然后让蔡府取代你。仙霞关如果要是落在他的手里，那才是危在旦夕呢。你别说了，叔父，我全都明白了。我等即刻启程，返回仙霞关。告辞了。啊，等等，大梦，昨天晚上我跟你父帅告别的时候，我看他亦有降清之念。父帅他降清之念早已形成，我一直不相信罢了。叔父，他居然做出这种辱没祖宗、叛卖朝廷的无耻勾当，我恨不能……你听我把话说完。他现在只是一个念头，你只要马上回去，平安无事，那就没事。只要落在蔡府的手里，那真是，哎，后果难料。这可怎么办呢？你能把他怎么样？他毕竟是你的父亲呢。父亲有降清之念，绝非小事。我身为朝廷臣子，岂能坐视不管呢？你还能怎么样啊？啊，把他给杀了？大逆不道！事到如今，我说啊，人各有志，随他去吧。不过要干这种事，绝没好下场。叔父，我如今该如何呢？不告而辞，马上回去。多谢叔父，我即刻奔赴仙霞关。大漠，你心清如水，明澈可见。你父帅要有你一半的心，那我们的大明朝廷就有希望了。你别操心了，只要有二叔在，你尽管放心。叔父，我知道了，你多保重啊。嗯，我去了。启禀老爷，国姓爷，他果然不辞而别。这是他留给您的一封信。辛苦遭逢起义境，干戈辽属四周星。山河破碎风飘絮，身世沉浮雨打平。这惶恐滩头说惶恐，伶仃扬声叹伶仃。人生自古谁无死，留取丹心照汗青。不孝的逆子！老爷，这畜生！随他去吧。我料定他到不了仙霞关，半路就得杀回我的天兴府。弟兄们，蔡府这个老混账，投靠了清军，该不该杀？该！是软骨头，就是死了，也难面见着老祖宗。是好汉下黄泉，我们问心无愧。问心无愧。蔡总督，我军数次攻寨都屡遭失败，我看难以拿下此寨了。如此下去，我军伤亡太重，伤兵败卒，我怎么向大清国交差呀？将军，当地有句俗语，叫仙峡500关，除却仙峡数60。如果我们攻不进60的话，见山跑死牛，起码得跑1个月。那怎么样才能直入呢？这么说，非拿下不可。将军酌定，这只不过是蔡某的愚见而已。传令，将军集中兵力，拿下60，拿不下60，别回来见我。这。
给我冲！我张晋贪生怕死，我张晋是死也与关同在。将军，住嘴！监视伺候。万里，我的好兄弟！将军，快突围！万里，万里，万里！
万将军。朱将军，你可来了！仙霞关破了，清军全线突破，只剩下60了。郭兴业，你何苦此刻离开仙霞关？现在说这些已是没有用了。张将军是死守石突围，末将不敢动问。将军，你可拿定主意吗？朱将军，我想听听你意下如何？将军，关氏守不住了，若要避免全军覆没之险，只有连夜杀出重围。将军，你如果能拿定主意，朱某愿全力保卫你。将军，时不缓待，越快越好。我也有此想法。清军肯定趁着月明攻城，我们应该在清军尚未准备好之前，骑上快马，突出重围。一则可以打探各关卡的消息，二则可以把败讯转告朝廷，以早做防御之策。否则将是死路一条啊！我也是这么想的。可是清兵现在将我等围个水泄不通，总得想条计策才好。张将军，好，朱将军，你真是足智多谋啊！就这样，一切依你计行事。将军不必多虑，一切掌握在朱某的手中，请将军回营商量。好，事不宜迟，赶快行动。请。秦氏明月，汉室关，万里长征人。弟兄们，关氏保不住了，现在到了我们为国捐躯的时候了。要么战死沙场，要么突出重围。我想听听弟兄们如何打算。将军就下命令吧，只要是贪生怕死，就拿他祭刀。对，等等。不过，有不愿意随我张晋下关的弟兄们，可以自寻出路。我张晋绝不勉强众弟兄们。我们跟随张将军走，我们跟随张将军走，我们跟随张将军走，我们跟随张将军走。好，我决定今夜就突出重围。朱将军，末将在。你去看看那20多个重病号，看他们打点妥当没有。我们立刻行动。遵命。张将军，张将军，不好了，不好了！什么事？快说。那20几个弟兄，都怎么了？都死尽了！啊！你为什么不去拦住他们？不是我不拦，是我拦不住啊！他们说，为了减轻大火的累赘，为了赶上时间，他们就……张将军，时辰不早了，赶快行动吧。好，立刻行动。遵命。
张将军，末将有一计，不知可行否？朱将军，请讲。我们可以让我们的弟兄们穿着清军的好衣，突出重围。好，一切就以你计行事。遵命。弟兄们，脱掉死去清军的好衣，左臂带白布，这就是我们的信号。一切以朱将军之计行事，把号仪发下去。陛下，今日跑了一天的路了，您还是早些安歇去吧。您今日怎么了？流水落花春去也，天上人间。陛下，何出此亡国之言呢？您不是李后主，圣朝也绝非是弱小的南唐。兵败如山倒啊！当初莫不如让成功护驾，也好有个商量。事到如今，张将军，张将军，张将军，前面发现清兵啊！张将军，朱将军，张将军，胜败乃兵家常事，留得青山在，不成为柴烧。看看这些弟兄们，为了国姓爷，为了大明江山，你可不能灰心啊！哦，又有一队人马过来了。好，走。你等是何人？你们是何人？张将军，好像是徐将军的声音。徐将军，正是啊。朱将军，张将军，徐将军，哎呀，徐将军，张将军，徐将军，徐将军，你们怎么了？天下关到底让蔡府给破了。哎，我也上了他的当，险些丧命。仙侠60已经失守，守关已是无用了。哎，看来也只得弃官丢兵啊！好在咱们几个弟兄们还能在此一聚，也算是万幸了。哎，仙侠关失守，已经是铸成大错。哎，今后如何打算？我认为，咱们立刻杀回天兴府，一定要赶在清兵之前。福京已是他们的囊中之物，回天兴府，安能有救？福京，岂止是福京啊！若再出现几个蔡府，恐怕连咱们的大明江山都要断送得干干净净了。哼，蔡府，上天有眼，
这个老杂种什么时候落到我的手里？非把他剁成了肉泥！唉，好吧，此地不宜久留，赶快回天兴府，另图别策。好，事不宜迟，赶快行动吧！好，集合，出发，撤！国姓爷，弟兄们实在是走不动了。好了，让大家休息吧。好，原地休息。好，大家休息。胜败乃兵家常事，清军纵然凶顽，也只能是得逞一时。南方各省中还有圣朝的100万精锐之军，只要皇上驾临湖广，以何腾蛟诛臣子之威，矫昭秦王，重振旗鼓，上应天时，下合民心，何愁圣朝无复兴之日？还望陛下观大局，蓄远志，以图北进。陛下，今天走了1天的路了，您还是早些安歇吧。皇后歇息吧，让朕一个人待一会儿。哎，你们看是谁？国姓爷，国姓爷，走，走！国姓爷，国姓爷，国姓爷，你们怎么在这儿？国姓爷，你可回来了。60寨，我张晋，对不起你，对不起大明朝啊！万里呢？为了大明江山，万里大将军万箭穿身，为国捐躯了。国姓爷，我张晋辜负了你的重托，任凭国姓爷处置。国姓爷，我将未能守住仙峡，请国姓爷发落。国姓爷，主张2位将军已经尽力了，清兵太多了，仙峡久守实在是太困难了。国姓爷，全怪蔡府那个老混蛋。事关之事，再也不要提了，快请起。王卓、李全银、李勇、赵进，他们现在何处？突围的时候，都战死在疆场了。老总管呢？啊，老总管为了救美娘，那美娘呢？国姓爷，我等没能守住仙峡关，请国姓爷赐罪呀！请赐罪。不。让他去吧，把心里的痛苦发泄出来吧。